老板，外面下雨了。吴燕姐，这么宝贝这封信啊？嗯，没有啦，只是之前在厦门一直都有这种叶子，我一直都很喜欢来着。哇，那说不定是哪个老朋友或者暗恋、哎、你很久的人写来的。 我倒真的是有这么一个朋友，不过呢，他英文很差，而且字很丑。叫你秘书来接你。 别指望我给你撑伞啊！嗯、你看看，我带伞。 以后下雨天都让我来给你撑伞。我你为什么开始变得不说人话了？还不是因为你、啊。你之前也不说人话。什么时候？算了，你还是别跟我说话了。不行。 你明天有没有空、啊？没空。你这明显是骗人。你觉得我犯得着为了你撒谎？啊？你差不多得了啊！你们总裁不都应该是日理万机的吗？你这样疏于拉动国民经济，搞得好像是我在祸国殃民一样，我心里过意不去。 那你对我凶巴巴的，你就过意得去啊？你到站了，该下车了。不要。我是认真的，你该下车啊。我不要。我到你家那家下。 三小姐，是这样的，苏先生着凉发烧了，他说您知道他吃什么药最有效。我？我什么时候给他买过药啊？哎，不对呀，不就是一个退烧药就可以了吗？他之前没有感过冒，是怎么着？ 苏先生说，过去三年他都不敢生，怕生病了没您照顾。 小琴，你休息吧。这个感冒呢是可以自愈的，而且他就算要吃，吃的也不应该是感冒药。我先挂了，啊，晚安。看来他不是命里缺伞。 生命里非得有你，能怨谁？只能怪你自己，都是你之前给惯的。找我？嗯，不是。可我在等你来找我。嗯。我病了。 你一个大男人，淋点雨你就病了，能不能有点出息？三五月，你之前不是这样的。之前我手指哪怕破个小口，你都、嗯……对啊，我这不都跟您学的吗？我现在狼心如铁。哪里铁了？苏念清，我前阵子听过一个眼科大夫说过，这做眼睛手术呢，很容易扯到脑子。我觉得你好像有点毛病。 我行了你，你现在生龙活虎的，你能不能别给人家医院的工作增添负担了？该干嘛干嘛去，别跟着我。老板，女人都这么绝情的吗？啊？嗯，那老板，咱回去？回什么？ 当然要送他回去啊！叫老孙把车开过来。因为我不是你这样的人，爱上一个人，对我来说没有那么容易，更别提忘掉。我刚才说的。 是认真的，在你那里的失效都是无限期的。嗯，喂。你进门了吗？嗯。怎么那么半天不开灯？你怎么知道啊？ 你怎么在这儿？我怎么就不能在这里啊？你明天有空吗？苏念琪，你你这是在干嘛呢？在追你啊？吴月和我谈恋爱好不好？我的意思是，我们从头来过。 换个简单的问题吧，明天和我一起去看电影好不好？我现在可以和你一起看到了。明天我有事儿，改天吧。明天什么事啊？要不要我送你？不用了，明天。 是我爸爸的忌日，回去吧，很晚了，晚安。哎，你别着急走嘛，零零七小姐。我叫桑无烟，并不知道你口中说的那位是谁。OK。 你这未婚夫呢？他不是我未婚夫。哇哦，你是在给我暗示吗？哈、啊。这个女人啊，声明自己没有未婚夫，就是在给对面的男人暗示啊。哼<是>，嗯、你为什么总是？因为我对苏念青爱上的女人很感兴趣，嗯、我想研究一下，她究竟为什么选你，却连我那个美若天仙的姐姐呢，看都不看一眼。 首先，我拒绝你的研究，并且你现在的行为已经对我造成了骚扰。其次，现在并不是所有人对于异性的选取都还停留在动物性的视觉判定当中。嗯，比如说呢，你是挺帅的吧？但我现在对你孔雀开屏的样子感到非常的不爽。哇哦，我现在突然觉得，他说你是他未婚妻的可能性高了那么一丢丢。为什么？我想到了。 你是不是跟苏念青同一款的呀？就是也是那种深藏不露，然后家里有金山的。那就是另一种可能，他爱你啊，爱的已经要疯了。喜欢应该是有的，但爱嘛，应该谈不上。你要说他疯，他不是一直挺疯的吗？有意思，那我更感兴趣了。走走走，我请你吃饭。去。哎你，别拉我呀！不是。 你就这么走了？那美女你不管了？那是我秘书，我已经让她回去了。秘书？是不是是个美女你都要叫人家秘书？啊！无言，你能不能不要那么双标啊？啊、哦，我请一美女做秘书，我就是风流。那苏念青呢？她身边包括我姐在内，围了那么多美女跟着他跑。我也没看你说什么呀。你能别一口一个苏念青的吗？你怎么就那么注意他，那么关心他呀、啊？ 侯爷，男人的醋你也吃了呀？走。哎，我说了，你别拉我！小心！这次和透露的合作推动的很顺利，感谢各位分公司同仁的支持。苏先生，总部的销售科打电话找您，说我在开会。 嗯，我在这边的工作也算是告一段落了，所以呢，苏先生，汤二的彭小姐打电话来，说我在开会。周五我就要回总部了，有一些安排。苏先生，汤二的彭先生，说我在开会。 彭先生说这件事情要告诉你，有位桑小姐出车祸了，所以您一定要去一趟。什么？回去之后别碰水，记得来换药，谢谢。怎么没电了呢？ 你别着急走啊，我手机没电了，要找个地方充电。手机没电了，那不刚好吗？嗯，刚好帮我做个实验。哎，我刚刚救了你一命，你帮我个小忙，就不为过吧？什么实验？检验苏念青对待真爱的态度有多迅速。我刚刚用你的电话给他打了个电话，说你出车祸了。嗯 你你怎么能开这种玩笑啊？那我看你这痛苦的样子，帮你个忙啊，顺道也当帮我姐了，让她呀趁早死的内心。我哪痛苦了？你少给自己的恶作剧找借口好吗？你苦笑的时候，都像要哭出来，你知道吗？十分钟，从公司到这最快的速度是十分钟。十分钟之后，你就会知道苏念卿是不是真的在乎你。 我不需要，我不需要用这种方式。你现在就打电话给他，告诉他我没事。如果他因为赶过来出了什么事儿的话，你死定了。哎，你别走啊！哎。 你要进来吗？老板，已经等了一个小时了，要不去别的地方找找？ 对不起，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沿着公交线找我看吧。 十三小姐，停车！不马路，不看路啊！五爷，哎，苏念七，你别动！ 你知不知道这样过马路会死人的？还能听到你妈，人，真的太好了。终于见到你了，你没事就好。怎么会到这么偏远的地方来、啊嗯？我坐过站了。哦。

你知道念亲到通城的第一晚喝的烂醉吗？其实也不新鲜了。你走以后，他有段时间夜夜酗酒，我们谁都拦不住。他晚上就抱着那个 MP3 睡觉，整天醒来才变回正常人。无言，你前段时间相了多少次亲？有两次吧。不。 加上念亲出现那次，应该是三次。你从来都没有觉得奇怪吗？你不觉得这三年来虽然很辛苦，但事事都随了你的意愿？ 比如，为什么你爸爸在学校的办公室突然就被保留下来？为什么你炸到电台要上夜班，立刻就被同意了？无烟最近在相亲，他应该是想结婚安定下来了。 安排一下，我要亲自去通城，谈要透露的合作。好的。小鹿，我要帮你修一下这块表，要跟原本的一样。